大家晚安。今天由或写来导读，请检查我们的麦克风是否有关掉，谢谢。恭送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纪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今显贤臣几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亲则莫为言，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唯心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共难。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你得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官。孝子逢人就欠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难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大哉孝，大哉孝。孝子面带和相，孝子面带太和相。亲在孝亲亲则莫为言，孝亲在因父孝，之孝，亲使孝不为难。亲孝不爱孝贵行不爱言。孝子齐家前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宜孝年。人孝不太平和，善体亲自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把孝全。孝从促进真孝，孝从满面成千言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师鳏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受有天。生前能光为孝，死后尽孝图往然。孝顺传家，孝是宝。孝性温和，孝为甘。高贵如上孝，夫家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不知孝，不也奏可怜。百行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我行善也是孝，孝仗活力超9天。
大哉笑乎大哉笑，笑亦无穷，笑无边。此篇寂静不离笑，离笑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笑，念得100遍万笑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笑篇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，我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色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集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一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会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成绩，每日自经常执念。三灾八难不来去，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别人不说话，劳酸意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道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天心道，当下是武方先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抗，道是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上朝救众生。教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元剑，500灵官积水根，摩特弥勒成大道，保佑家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今年文化现神通，其造极这日，头顶深入一宝心，威震北方为帅头，切除恶将兵，他救元人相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来到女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亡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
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，恭送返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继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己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。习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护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共难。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。你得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世唯有孝立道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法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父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菜和相，入孝之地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谨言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师鳏寡亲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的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如上之孝，乌鸦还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9天。大哉孝夫
十遍千个笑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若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为上圣，天龙楼全力行将，修缘圣用。南北两极连中续。稳言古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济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直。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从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治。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周吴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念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
十叩首。爱想及无诵经回向文，弟子信誓信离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沈荣洲，姓氏林离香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上天普降甘霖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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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点传师，各位虔诚大德，大家晚安，后学早读。你认读的很棒哦。好，感谢点传师哦。谢谢。赞，好，赞。好。谢谢你们。我们早读。好，拜拜。谢谢各位祈祷，学习，我也听，大家晚安。哦，感谢哦，感谢灵人慈悲哦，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点传师慈悲哦。哦，前贤们晚安了。点传师灵人各位，灵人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组长晚安啊。前贤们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，真正的前贤晚安。